刚挖的野生山药，这山药藤2根都在一起啊，挖下去一举两得，就是不怎么大。就是这根藤啊，下来就开始接了。 这个接的不深啊，就到这里就已经开始接山药了。现在把它取出来了。 刚挖的野生山药，刚刚拿了一片，这是第2根，这个就没有刚才那根大。这是第2根啊，这个虽然不怎么大，但是还不错，挖一个坑挖到了2根。我的脚。 这就是今天的收获，虽然不怎么多，但是够吃一餐了。闭上眼睛，听着风说些什么，音色怎么完全和你吻合？分享了，或许就是你了。仿佛心有所念的你也惦记着。 一束花开，一世不灭的灿烂，一眼落，一世无可被尘埃沾染，一种眼深刻的令人呼喊，一心的余温暖。一束花开，一世今天吃山药还有豆腐。